那再来看那个哈，讲一下有关那个Android 的开发环境哈。那 Android 开发环境呢，它需要安装的其实还蛮多的哈。不过Google 最近做了一些打包，就帮大家打包好了啊。所以上面有那个 ADT Bundle 的版本，不过那个版本哈，不见得是最新的，哈，不见得最新，看个人习惯了。我的习惯是我还是喜欢自己慢慢的把它拼凑起来。啊，那为什么会需要安装这么多东西啊？基本上哦，第一个就是来看一下，第一个就是一定要装 Java 的 SDK，所以这个 Java SDK，我想你们已经有上过 Java 课，应该都知道去哪边抓了吧？哦，反正就抓最新的。那第二个是 Eclipse 的编辑器，哦，那这 Eclipse 编辑器因为是它本来隶属于以前 IBM 的子公司，后来 IBM 把它捐出来，无偿给大家使用，所以这个编辑器的话，目前很受欢迎，尤其开发 Android 的时候或者开发 Java 都会用这个编辑器来开发哈。那另外呢，我们刚刚有讲到，就是说哈，其实Google 很聪明，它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面，所以哈，它没有从头建制一个新的程式的环境，而是什么利用 Java。所以呢，也就是因为这样关系哦，所以 Android 呢，它需要在做什么外挂。所以呢，里面会需要用到所谓的 ADT，那 ADT 哈，实际上就是叫做 Android 的什么呢？D 的话就是 developer 了哈，就是开发的；T 的话是 toolkit，就是挂一个什么呢？挂一个有点像什么？就是我现在要开发，我本来是 Java 本来是不能开发 Android 的，但是呢，你就挂了这个东西之后，哎，就变成可以开发了，哦，就这样，所以有点像外挂吧，哦，外挂上去的。所以把它称为外挂应该没有问题哈。那但是挂上去之后的话，它可以开发 Android，但是 Android 它有好几个版本，它有从2.33以后的哈，大概4.0、4.1、3就不要讲了，3的已经跳过去了啊，4.1、4.2、4.3，现在应该4.4、4.5都有了。OK，所以呢，我们开发的时候应该用哪一个版本？好，但是现在至少都是4.x 的版本，不过4.x 哈，我不建议用最新的，因为最新有的时候哈，它有时候还在测试阶段，所以有时候莫名其妙的 bug 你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状况在哪边，所以一般比较建议是用4.1或4.2的版本，因为它已经 ready 了。那尤其是你们如果刚才入门的话，其实没什么差别了，因为入门说真的，一些新的元件、新的功能对大家来说一点影响都没有，甚至你用2.33也 OK 啦。其实2.33的里面的元件哦，基本的元件都跟4.0、4.1是差不多一样的东西哦。所以这部分的话，我在取舍上面大概了解。哎，有这个观念之后的话，接下来我们要来建制哦。那建制的方式的话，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当然到 Java 去下载，这个已经 OK 了，所以不用。第二个的话呢，Eclipse。我 Eclipse 这个，当然你可以看要不要再做一次啦，因为两个环境不冲突，也就是说它都是所谓的 portable 版本，可惜版，也就是说你只要一个资料夹，它是分开来的，它不会说你要 setup，完全不用 setup，不需要安装的，也就是说你这个两个环境可以同时存在，你今天想用这个环境，你就把这个环境的 ESE 档打开来，它就执行了，哦，一点都不会影响哈。那我建议各位两个都可以试试看哦。那我先讲一下第一个，如果你是用手动去建立的话，你第一个先需要到那个 Eclipse 的网站，好，它的官网哦，这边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哈，这边来把它开起来。那网址的话就是 triple w 哈，点那个 Eclipse 点 org 哦，哈，它不是一个 com，点 org 哈。它是一个 organization 哦，就是本来是IBM 的子公司，好，然后被卖出来了啊，不，就是直接捐出来，无偿使用哦。那 IBM 这家公司也是早期蓝色巨人了，不过因为它越卖越，它是连那个 PC 啦，连那个伺服器都卖给那个联想了，所以它剩下应该也没多少东西了。它早期是全世界最大的哦电脑公司，但现在已经不是了。然后最近好像发展什么太阳能，我在网络上不知道看到有一个什么发电量是现在的太阳能板的2000倍啊，
哦，所以人家说啊，这可以不用盖核能，不用可以是，如果这么好的话，那么这个另当别论，这好，不过这个话题太敏感了，哦，还是不讨论哈。OK，那这边的话呢，哈，就是到这个网站哈去下载，那这个网站里面的话就有一个开发的环境啦，但它现在主要针对的是那个 Java 啦，然后这个 Eclipse 这个 Android 哈，甚至是可以开发 PHP 也可以用它来开发，还有像 JSP 也可以用这个来开发，所以其实基本上哈，相关的开发语言其实都在上面可以 run 得不错啊。那再来去挂那个 ADT，还有就是这个 SDK。那实际上SDK 是之后再下载就 OK 了啊。所以第一个到 Eclipse 里面，那第二个的话到那个 Google 的网站哦，为什么这么慢啊？Eclipse 应该没拼错哦，奇怪，连得有点慢。好，另外第二个网站是 Google 的哈，Google 的网址哦，我习惯记一个叫 co，啊，co 点 Google 点 com，因为最早是从这边进的哈，co 点 Google 点 com 会很好记哈，然后到里面之后的话，也会可以下载我们相关需要的一些这个元件哦。如果你不是当做那个AD Bundle 的话，如果 Eclipse 啊，直接官网上面下载，我习惯是到 Eclipse 这个网站，它有个 Download 嘛哈，那我习惯用的是那个 Eclipse 的 Classical 这个版本，那目前应该已经到4.3了哈，4.3的版本。那另外就是说哈，你要看说你的作业环境，假设是 XP 一定是32位元，好，那如果是 Win 7的话，你要看说你是32或64。不过哈，我试过了，就是说，如果你下载32的话，32可以用，64也可以用，64它也可以 run 32的。但是你64的哈，你在32的就不行用了。OK，所以这地方，所以哈，干脆我就全部下载32就 OK 了。使用起来好像也没什么太大的差别。好，第一个就是那用的版本，我是下载，我习惯是用这个 Classical 哦，就是它的一个传统的版本啊。第一个，那解出来之后，它就可以 run 了，它可以开发那个。Java 的环境没有问题。那第二个是我要去挂那个 ADT，那 ADT 的话就是从那个 co 里面 co 点 google 点 com 那个网站进去哈，那会进去有一个那个 developer，其实就是 developers 点 google 点 com，进去会有个 enjoy 的哈，enjoy 的网站里面呢就有一个可以取得那个 SDK 的，那这边呢就有一个什么呢？可以下载哈，那这个残影哦。刮刮乐吗？什么状况？哦，在这里哦，有了有了啊，好，就是 developer 里面的那个会有一个下载那个 Google 那个网站，那里面就有一个 install 的 Eclipse 的 plugin，那你们等下可以找一下，应该在这个位置。那我习惯是从网站上直接怎么样？直接下载，好，下载这个 ADT。那下载 ADT 的那个它的。整个打包档一个 ZIP 档，那一般书上面哈都是教什么？教从上面网址下载。不过从网址下载有的时候，因为那个网路流量哦不太稳定，常常很容易就卡住的感觉。所以我的习惯是直接怎么下载这个 ZIP 档，这个 ZIP 档 OK，然后呢再把它挂到 Eclipse 里面去啊。这个是 下载 ADT 并且挂载。那挂载的方式我等一下再来讲。另外的话呢哈，再来就是什么 download 那个。Enjoy SDK，好，那它的版本的话，你可以记得找到是我的习惯是 download 那个SDK Tools Only，就是说呢，下载的时候哈，里面没有任何 SDK，我是下载之后再去线上把我需要的 SDK 打勾下载下来，好，所以Eclipse 第二个 ADT，第三个是 SDK，好，然后再把它挂载上去。那挂载的方式的话，等一下再来说明好了哈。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